两江交汇，造就了重庆，却被当地土著戏谑成了红白汤锅连绵流淌，穿城而过。可见，这份无法置身事外的被动，对于重庆人来说，毫无困扰，尽是享受。抓不到了，2个头，2个头，直接拉，对不对？直接。指挥若定，画风泼辣，重庆话专八。你可以想象，这样的重庆女人做起火锅来有多厉害。更神的是，文姐这家曾老幺的招牌鲫鱼锅，原本压根不是火锅，是她在20年前生生给改良出来的。结果一经推出，还就火了。以前的我们在游艇去吃的时候是中餐的，都没有那种调料味哈，我都回来改进过后啊哈，又从中餐变为了火锅，好等于说都用成那种很香，我们现在的鱼都需要那种调料来配置它。虽说靠着江守着河，鱼自然是不缺，不过文姐的麻吉却是从湖北远道而来。这种鱼肉质细嫩，却又很耐熬煮，出锅时还能保持完整，绝不破坏气氛，与火锅高度契合的属性，落得了英年早逝、客死他乡的俗名。鱼处理得极快，洗净后需稍加腌制，以便能快速入味。新鲜的不只是鱼，我们那个鱼佐料是每天限制，不超过24小时，保持了我们20年的那个味道不会变的哈。好，这个拿去煮，快吃不？鱼下锅之际，仍然凭着鸡肉的记忆游动，说明极为新鲜。上桌前淋上最后一勺辣油，鱼肉的鲜甜便被封印其中。每当夜幕降临，8方食客陆续来到长江边这个名叫曾老幺的防空洞，目的嘛，明确且纯粹，就是鲫鱼锅。鱼汤热辣，鱼肉白嫩，整条捞出，辅以专属蘸料，堪称迷之诱惑。老主顾驾轻就熟，不必多言。遇上按图索骥慕名而来的，文姐还得亲自上手示范一番。它的香之情。很好吃哎，我吃。162米长的防空洞，摆10张桌子。曾老幺就是在这样的环境里，开启了24年不打烊的高能模式。你们几位？往里面走哈，这门呢哈都要每年的人到30的时候啊，要修一下，因为呢从来不关都防锈了，啊，只用个2天关门。这些都是我们去年冬天拍到的画面。如果您今年再去光顾，遗憾的是，防空洞已被征收为建设用地，没法感受到这份属于重庆的赛博朋克。但文姐另起炉灶，在她的旁边又开了新店，举目望去，生意依旧火爆。有座了吗？喊出去，外面的人等。文姐开店创造了火锅爆款，但老店新颜，工作量更大。退隐重庆火锅江湖的事儿，真得列入议事日程了。不过，文姐就是文姐，就连交班都是个传奇。我已经来重庆也7年了，感谢这些家里人的支持。那大家放心，在未来的日子里，会把这个餐厅经营得更好，经营得更红。表决心的年轻人叫王杜波，台湾桃园人，现在定居重庆，不但娶了媳妇儿，还生了3个可爱的孩子。媳妇儿不是别人，正是文姐的宝贝闺女。她其实是我大学的同学的朋友，然后我们来重庆玩的时候认识的。一来二去，嘘寒问暖，台湾小伙终获重庆妹子的芳心。而爱情的魔力也让王杜波转了圈圈。本来学习国际经济法的他，决心为了爱情留在重庆，当一个火锅店的管培生。其实我觉得我刚开始我岳母可能有点考验我的意思吧，对，他就是基本上放牛吃草，
他就也没有特别把我放在什么地方，就是说你自己多看多学。而文姐觉得，既是高材生，又是台湾同胞，管火锅店不能抱有太大希望。但不懂法律的厨子不是好老板。文姐采购鲫鱼、炒制底料、管理员工时，王路波都默默跟在身后。就是在这一来二去的传帮带中，王路波很快进入了角色。所以我敢把这么大的事业交给他，这是我可能说心头已经赞同他了。虽说有了丈母娘的认可，王路波对待自家火锅还是继续保持一个孜孜以求的状态。江湖有道，后继有人。台湾女婿已经融入了火辣的重庆，接下来他更不会停下自己学习的脚步，因为曾老幺的传奇要靠他了。